再讲你强做啊，不是你强做吼。来，开经，经典所放的是文字客位，敢是？文字客位，你想你知，是毋是对经典而来？所以经是由首先先去学习修炼，精华流传落来的经典书籍来修学习，你行过落来的经历就是你的道行，敢对？因戒、守戒，守戒就是信念，咱头仔讲过信念，所以信念。 是毋是？所以讲有目标、希望、理想，对毋对？哦，清净观想感应，对不对？是毋是？信就是目标，啊目标就我信道嘛，我就对求道为我的目标，以道为目标。啊道为目标，你要了解伊道内底有啥物件。话干若遐讲一个是挂咧讲，结果伊无完全的物件讲出来，互你体会，互你应用。要安怎讲？你讲啊，道歹写，啊道是啥？啊我咧修道，我咧学道啥？啊你修道物件我看。 你摕倒物件我看，对，啥叫做倒？毋通像你讲遐虽然倒无形容，倒是无妙、万万不妙，无互你法度去甲摸下头。但是你作用去接受着，但是你无法度通去甲形容彻底。毋通像我听迄个我注解的，在咧经注解的，我听来看，倒袂使用嘴讲，用嘴讲拢是倒，我听你咧转。无用嘴讲，免叫成倒，免讲出来，免成倒。 哦，你注解伫咧经个，我看了头壳足讨厌。道不能形容，袂使用言语，因为拢是有为道，不能有为道。啊，无要咱叫做传道，因无好咱跳落来，因都爱传，因若我同都爱传过去，对毋对？嘛是有人啊演道出来，啊是咱道袂讲真，敢袂讲真？敢袂讲真？哦，即摆注解伫咧经个，道不可形容，言语可形容，因为头壳是空的。我看着迄注解迄听文言文，我看了足讨厌，不知道理。 你信靠开合，乱过一条，啊无法度讲对我现在讲啥物，老师你讲啥物对不对？啊道袂当用言语形容，啥讲啊？哦，有为是道就影，啊无照着咱来传，要咱叫做道啊，啊道袂使讲，啊袂使讲，就拢莫讲啊，拢妄传，全绝清，哦，绝道绝迹嘛，道灭嘛，对不对？所以，而且我来讲，一体两面，哦，啊你要了解讲，对这些老师也是对要听这人讲道。 你事先你去来了解，你要用啥物角度切入，你要用啥物角度去来看待，知毋知？哦，毋通一头雾水，哦，这个高精，哦足棒，一头雾水状形，你去甲听，去甲看，伊是有物件无？我今日要对这老师，这老师有啥物件，人互我学习，哦，啊这老师要甲我传出去，对毋对？是毋是？事先来了解。 毋通一头雾水，哦，老师足厉害，迄个种嘢，哦，一头我就走啦，找伊安尼。所以像我较早你甲伊讲，你有啥物拜师？你拜师无对是啥？对毋对？啊，我有啥物甲伊修道？我修道用啥物物件互恁？我修恁，我是要传你出去，对毋对？我要安尼做哩。啊，你知影吼？开始共款，来师，师，你今仔拜师，像我就是种传道师，你拜你用指示着我。 我是传道师，我负责甲你教导嘛，负责传导信息互你嘛，对毋对？负责你学习所有一切带你到下面嘛，对毋对？哦，迄叫做传道师。一款是拜无用师，叫做引导师。我带你引导，你的无用师，对毋对？老师传传授的个人，我靠你家己，引导你家己先经过下面。啊，你所归的，就是归元素本的。道的至高是啥？黄金嘛，有用师。 太上老君嘛，敢是？敢是啦？是。啊，个人你所说明，像你的说明，你是观音修来，即世就要修观音法门嘛。你即世来，因命无共，个名人就肉体无共，你就修现天嘛。你即世来，你就修观心嘛。你即个地位来，你这个接落，你就修地位了，你无共。但是鬼万元本呢？鬼就是规咱万物的本来住在咱元素所在，元素基调。啊，元素是啥物事？ 或者讲阿弥陀佛，释迦本尊王弥佛，即无教，即释教，是毋是？释教一分，或者教就是释教啦，真啦，即定是释教，所以咱讲儒就释。哦，一贯就是儒啦，啊，知影吼？我儒就释，啊，所以道为尊，三教五教当中以道为尊啊，拢由道而来，听清楚无？啊，是人为去也分尔，哦，啊，首先先了解，知影吼？啥物叫引导师？
恁大你拜文书，我来甲恁做保证，我做是保证，像我做保证，我传你印证来拜文书。你拜文书了，我负责甲恁传导，传导了看情形因个变化，因个变化，对毋对？因为无因必须咯。所以当你拜有文书的时阵，迄就可能无是你一定有一个界限，对毋对？一定有界限，有分内甲外啦，知影吼？一定有分内外。所以书是毋是传导甲引导？对毋对？对。啊是安怎？你一定要先拜，我现在先引导你行一道去接到你的夫主，你的因果下面来。我头仔讲过，你即世会当交我结来物只，就是恁女婿有修的功德。你女婿若无修到功德，你即世无当落来。啊，你即落来接到叫做女婿修行啦。啊，你接无到顶悬佫接着，你地位就开啊，属你开关启窍，敢知？啊，无你懵懵懂懂，所以头前有讲一句话，老师带入门修行才个人啊，就是讲这，知无？敢是？哦，啊，你当然毋捌嘞。就是拜佛书，我要来请教，因为有当时咧修行当中，你若去接到女婿修行当中，去发现到你的开关结窍，去接受你顶世人女婿落来修行，接到顶世会过来落来，你的地位就上升嘛。啊，地位上升有当时咧拄着无了解嘛，啊无了解你拜佛书，你就来问老师，我就是要你请教。无你拜老师要创啊？我拜老师我要你请教，就是我毋知我拄着我伫人境中，也是梦境中，有啥物坐禅的人境中，我所看到，啊，我所拄着，啊，我毋捌嘛，啊，毋捌这是啥物，我一定来找有文书讲嘛，啊，有文书就甲伊讲，老师就甲伊讲，所以做你的指导书，哦，有文书就做你的指导书啦，哦，但是讲一句老师传一门，啊，修行才恁个人，你家己修，啊，老师就免请教，管教伊说嘛，是毋是？啊，有你背到好食倒遐，好食倒是要创啊，对毋对？天主类，拜师类，就出来毋是干那你尔，我是头壳当倒伫遐咧等你，等伊咧桌仔顶，头壳当倒伫咧所文顶悬，敢是？像我遮咧讲你听，你敢知影？数珠岛，你嘛是我负责的，对毋对？你出代志我负责的，你拜文书出代志我负责的，啥物怪你？人咧做，天咧看，不能咧感动咧。毋是干讲恁出代志啊，我了，但是讲啊，你下武主你是咧创啥？你福道我若拜到道。拜到要教导即个传道妹，即个道种教到我去是错，啊无讲四种如意愿，成事不治，哦对毋对？四种如意，啊你无负责教导是无你做啥物？做啥物引导书啊？做啥物传道书？毋是讲好学呀，你讲安尼无这无钱的，安尼好啊。哦，安尼手就免留啊，对毋对？啊？敢是啊？来，安对，安知影吼？来，我了解了吼。了解。来。学着这个阴阳，这个金刚书，迄点有啥？伊就是较早皇帝咧叫做皇家书，对毋对？咱皇家书啦，哦，皇家书，啊，皇家书，对毋对？对毋对啦？啊，来金刚书，对不对？人家看是，伊就是咧讲书，对毋对？太容易咧分。过啥？伊皇家书、皇家书、人间书，因为所以道游团，游来演，有太上老君道德天尊来演，所以有做道德经，所以你先看《清净经》、《感应篇》，哦，《日龙妙经》、《天书经》、《玉书经》，不差不多是36部，拢由太上老君所传落来。《佛经》有是修咱的经过，哦，有道来再生所翻译过来，去三宗去印度翻译过来，经就是翻译过去佛教徒所修炼过来，因从因的精华修炼过程记载落来，这人叫做经，懂吗？啊，正经有做经啊，是对咱太上老君尔，道有道经啦，无佛经啦，佛经是修炼留落来啦。哦，啊，道经嘛是太上老君的地位落来，所以有经是太上老君传入去啦，出拢查修的啦，真要道以道为主，太上老君为主啊。所以，用书为主，印度传道是由我来演，对毋对？安尼了解吼？啥物是有文书，啥物是无文书？
啊是毋是爱接着恁个人收，个人个啥物个人行，哦，啊带一个个人的问法问无共。你想啊，你啊对症下药，无对症下药对手你朋友也是白费。然后我今仔日我今仔要来台北，我比如讲，我是比如即摆比如恁遐你较会了解，像我即老师像咱即摆车要驶对毋对？我要来台北，我要丢去倒嘛，个人行的都无共。啊，我今仔要来台北，啊你话要去宜兰嘛，啊有要去台中嘛，对毋对？你袂使要去台北的，你顾着是行高速公路駁一个到台北嘛，对毋对？你袂使走去屏东走去台东駁去踅一个嘛，是毋是行弯路？啊毋行弯路，啊你个人的行的无共，所以是毋是甘着这物件弯路？哦，啊你收拐咩？你走台北，你走倒来？哦，啊是收迄个个人的路无共嘛，哦，啊毋通行弯路，知影无？所以万言本意。你到时咧行的路，也是共阮靠，对毋对？哦，啊毋通行弯路，敢是？希望等坐直达的主打，坐高铁补着我主打，哦，毋通搁我踅一个，对毋对？啊，所以拜访着问对不着个，你着行弯路行足久，为三世因果当中，你排的三个数拢无共。就若做咱断定你七世就排落来，你要应验七世，你要收伊啥？你像我七世，我六世对个书拢无共，知毋知？六世收落来念拢无共，接受着拢无共，六世的书拢无共，我足幸运。哦，所以我会得到无形书多，我所得到烦恼即六七个加佮包括过来哦，拢因交有缘来教。哦，无法不老师，有我家一个现灵果上帝。有，即是个甲别人做上帝。啊，你是毋是知道？你知影？你知命来受命，对毋对？敢袂知命爱受命，对毋对啊？哦，啊，你来用即世，啊无你着行弯路。你即世接无着，你走第三世去，你是毋知即两世路你爱行，敢对啦？啊，你第四世先行，靠了你搁走第三个车来遮，啊是毋是骑弯路？像我头拄咧比如安尼共款，敢对？所以了解哈，来。传道书就是树林的咱是识道学、道术、道法，敢对？一定得对道学来学理，对毋对？来演化，来思顺，哎，懂吗？听有无？敢听有？认识道理、道学，学习道理，来使法，来演化。哦，演化来思顺，这样懂吗？这就是咧讲意思讲，我咧学道，当我比如我即摆打比如听，当我学道的过程当中，我拄着盆景啊，啊盆景的时阵，我要用啥物智慧，要来甲圆满即个代志，是毋是啊？就是无简易来圆满，是毋是照这过程来圆满？一定讲即个程序嘛，对毋对？因为程序要安怎？爱用的时阵，你是毋是？原则爱采，这着阴阳，你注意听哦。这着阴阳之理，有影出个代志，你袂使拄这去应对朋友，包括会当伊。像我树仔在山顶咧做风台，迄较嫩头拢先当伊。大丛树仔拢会当，细丛树仔袂当。草啊，你看拢会山顶咧风配着斗一片，阮做凉风吹，迄大丛的就当伊。所以袂使偏强，太道德经就是老二折射。是安怎？恁咧搞熟悉搞计。我拢以道德经为主欣赏的，啥物原因？因为伊是老二折射，哦，你耳朵做得唔较好。